各位東網的朋友，我們今天講一講色魔要養傷。美國聯邦儲備局呢，在3月份之內呢，兩度大手劈息，分別是 0.5 厘及1厘，合共呢就減了 1.5 厘，連同去年3次的減息呢，息口已經重回2015年底未加息之前0至0.25厘。唉，適逢呢新型肺炎呢就擴散至全球啊，引發各地的股災，美國的息口呢今年的變動呢將會是跌多個升的，甚至可能要出動負利率添。今年無論是美國啦以至世界的經濟呢都已經是重傷的了，需要固本培元的股市以至經濟相信很難有強力的反彈，美國的息魔呢亦要是養傷了。自從2012年以來呢，我都向讀者表示不必太憂慮美國息魔作惡，因為美國經濟呢只屬普普通通的，息魔惡不到出樣，要買樓人士不用太擔憂息魔搞破壞。假如當年認同我的觀點，將置業計劃付諸行動，不但享受到樓價上升有 84% 的好處，而且取得超低息及低息按揭供款長達8年，這一程低息的順風車輕鬆自在，現在利錢都相當豐厚的。美國經濟麻麻，已經 不會培養出凶惡的色魔，現在全球股災油災又爆發了，經濟傷上加傷，色魔呢亦要養傷，一兩年內難以出來作惡的。